再厉害的感冒咳嗽，不要再去乱买药，记好2个土方子，方便还不花钱，家里就能做。尤其是一家人，一年四季都容易感冒咳嗽的，记好来省下不少辛苦钱。这个视频之前发过一次，很多人反馈实用，让我再发一次。那这次记得收藏好了。第一，生姜3片，带须葱白1段，红糖1块，煮水喝。不管是受凉引起的风寒感冒咳嗽，咳起来没完没了，起床咳、睡觉咳，还是偶尔因风寒引发的咳起来喘不上气，咳嗽不止，能用它驱寒散寒。第二，金银花10克，雪梨半个。像风热感冒咳嗽、上火嗓子干疼、喉咙红肿热痛、咳黄痰，能用它清热解毒、清热润肺。你都记住了吗？